欢迎。在本视频中，我将向您展示如何限制您的联想14E Chromebook 的充电。为此，我们需要打开屏幕右下角的控制中心，然后选择这里的电池电量，只需点击它即可跳转到电源设置。在这里，您会看到优化充电选项。我们要做的是点击这里的更改，然后选择充电限制。因此，默认情况下，您的设备会使用自适应充电，这同样可以防止设备电池老化。但如果您想将充电上限直接设置为80%，请选择这里的第二个选项，然后点击完成。就是这样。感谢您观看本视频，如果对您有帮助，请考虑订阅我们的频道，给我们点赞，并在下方留言。我们下期再见。